打老公犯法，打老公犯法，打老公属于家暴，打老公判刑，打老公属于家暴，打老公判刑，打老公家暴，打老公要坐牢，打老公要坐牢，老公违法，打老公要坐牢，打老公要坐牢。女人打老公会坐牢吗？法律规定，夫妻之间禁止家庭暴力，被家暴的丈夫一定要选择报警。造成轻伤的会被带走拘留。咱们国家法律规定啊，夫妻之间禁止家暴，强迫让老公跪键盘、搓衣板，甚至拳打、烦死了！设计、虐待。我的妈！老公犯法，打老公要坐牢，打老公犯法。